好，弟兄姐妹平安，朋友们平安，欢迎来到谈见谈心。周六的主日学哈，是我们加州丰收华夏基督教会的主六主日学。我们现在在上一个心灵关顾的一个系列啊，叫做"我愿成长，有更多的幸福感"。啊，我们现在已经到了第四课了哈。叫如何理解和驾驭亲密关系的挑战？好，我们这个系列呢，要上大概一个半月，啊，上到6月中旬。这个我就跳过去了哈。这前面三门课的，这是门课，然后呢，再。完了，到7月份，我们开始会上最后的一堂课啊，关于饶恕的。这里呢就是再重复一下哈，这个课程呢是以圣经为基础，然后呢这里采取的神学立场叫整合观，每一课呢是呈上呈下的。如果呢你在这个课上现在有什么问题呢，你就可以。上 YouTube 看原来的课程啊，那里面应该有循序渐进的一些说明和分享。好，我们这个心灵关顾的这个宗旨哈，就是为了装备自己啊，在各方面啊能更好的服侍主和服侍人。这个大纲今天呢就是要上。婚姻的力量源泉啊，这是接着上一次往下上，好，上次开始的一个头，然后今天还要讲婚姻的精髓和使命，这个都是这个我觉得很 heavy 哦，就是内容比较繁重的这个内容哈，但是希望这个基础能够打好，我们进到下面去会比较轻松了。我们到下面几课就会有操练。好的，这是课程说明啊，我这里也就今天跳过去。好，我们的教材用的参考书啊，一个是圣经，还有就是主要是 Timothy Keller 的《婚姻的意义》（Meaning of Marriage） 哈，就是这一本。这个《婚姻的意义》在 Amazon 有卖，我觉得也不是这个。太贵，因为中文的有的时候非常贵，好像是20多块钱哦。所以这里呢一些其他的书呢，我有的地方我又重新翻译了一下哈，就是Gary Thomas 的这本书哈，叫《Sacred Marriage》，它中文版叫《婚姻灵修学》，按照字义翻译呢叫神圣的婚姻或者圣洁的婚姻。还有就是 Terry Real 这个两本书一个叫《婚姻新法则》，另外一个叫《Fierce Intimacy》我现在把它翻成叫《在亲密关系中以爱心坦然无惧的沟通》这个就是到我们下面几课的时候会引用到哈，然后还有就是婚姻大师哈。叫 John Gottman，还有他的太太 Julie Gottman，他们写的书啊，这本书不是跟他太太写的，但是很多的内容跟他太太也是有关的啊，所以这个本书呢叫《The Relationship Cure》，我给他翻译成叫《关系的疗愈修复》，是按照字面的，但是中文版叫《人的7张面孔》，人际关系后的。人际关系背后的心理奥秘，所以这个翻得挺有意思哈。然后就是我们说，到后面第几课啊？大概第5课会讲到性方面的一些这个问题啊，挑战也会讲到这个关于外遇啊这个情况，所以呢，这几本书以后会用到。这个第6节课吧，会讲另一半的选择，就是讲完前面的哈，我们就可以来考虑，哎，另一半
应该怎么选择呢？好，来，就是上星期我们有探讨了，问了大家你们的这个具体目标是什么？好，就是我听了一些很具体的目标，就是都非常好。那我这里的具体目标就是我们要如何面对一个残酷的一个婚姻现状，我们怎么样来操练实践神对婚姻设定的这样的一个愿景，然后呢，我们也过程中来查考一下一些跟神的这个婚姻设定有点偏颇的一些观点，或者就是过度的渴望婚姻，或者就是恐惧婚姻，或者是过度看低婚姻。好，OK，然后这个过程呢，三部曲大家都很熟了哈。先要提高认知，然后呢，我们要有真正的决心，然后呢，就是要付诸行动。好，大家有什么要提，这个补充的吗？有吗？好，那上星期讲的呢，内容也是很多哈，我呢就是，看到这个巴奈顺子有一些漫画，你知道我是真的是他的粉丝哦，他的 fan，就是有几个漫画，我看是不是能总结这个对已婚的一些现实情况和对未婚的一些这个现实的心理可以有一个概括啊。上次我们有探讨这个是吧，已婚的人的这个心理状况。好，这里有一个，大家我来念一下吧，就是有这个一对已经结婚30年的老夫妻，他们呢为了庆祝纪念日就到日本旅行，然后呢就夜宿这个温泉民宿，睡到半夜的时候，老先生虽然他就突然的抱住老太太，他就说这辈子太短了，然后老太太一听到哇就非常感动哦，就是掉泪了。然后老太说：“哎呀，这都是缘分啦。”然后这老头就说：“什么缘分啦？这被子就盖的被子太短啦，盖都盖不到脚。”就我这个自己很就是很这个就是盖被子的事情，我挺有体会，因为我跟我老公第一次去日本宣教的时候，他们给我们安排在一个荒郊野外的一个废弃的神学院。然后给我们几床被子，我第一次才发现，哇，这个日本的被子怎么那么短呢？那时候还带着我们儿子啊，就是我也不太能理解这个日本人是吧，高高矮矮都有嘛，那个被子特别短。后来我们怎么样就整了一个煤油炉啊，在那边点着，反正挺有意思的经历。所以这个是一个现状哈，所以这个我们。呀，就听到老公讲一些很暖心的话，我们特别容易激动啊，或者反过来也是哈，可能我们太太有的时候好像讲了很暖心的话，那个老公也会很激动。然后还有这个哈，这个漫画，一个作者嘛，他就写了一本书，然后呢，那题目叫《如何在30天之内改变你的太太》，就英文叫《How to Change Your Wife in 30 Days》。这个太太嘛，wife 嘛，然后一个星期狂销多少呢？200万本。然后后来作者一下发现那个书名啊，给翻译拼写错了，应该正确的这个书名应该是 How to Change Your Life in 30 Days，就搞错了一个字母。哦，那个太太叫 wife 嘛，WIFE。然后呢，就是应该就是 life 啊，所以就他就更正过来，应该是如何在30天之内改变你的人生。然后就改正以后就哎呀，还要照样卖嘛。结果呢，整整一个星期呢，卖出多少本呢？只卖了3本。那想想，这是我们是不是有的时候的这样的一个体会啊？这咱们有没有共鸣？然后对未婚的朋友来说，他们是不是也会对这个有共鸣？然后呢，就是说感谢这个社会越来越好了，大家都很懂事。怎么懂事呢？
男生很懂事，一有钱就想多照顾几个女生，挺懂事啊。然后女生怎么想？她也很懂事，她说：“哎，知道男生没钱，那就不跟他在一起，免得他受苦啊。”多懂事儿啊。然后还有一种就是，哎，还没结婚是吧？想想几岁结婚是最理想的？男的60，女的55。我问我为啥呢？因为这样的话，就是一结婚就有退休金，也不用上班，不用生孩子，婆媳关系的几率，这个也不大，就出问题的几率不大哦。然后呢，也不用买车买房，天天就可以到处玩呢。最重要的是，一结婚怎么样，就白头偕老，因为60到50岁前结婚嘛，啊，就是这个头发也都。白了很多了，然后就下去就是白头偕老。大家有没有共鸣啊？有共鸣，挺有意思。好，好，那我们上次呢有讲了这个婚姻的奥秘，就是说神设定这个婚姻，我们也都想为啥要设定婚姻，是吧？刚刚看到那么多现实的情况。结果就是，神也是在圣经里慢慢的启示了这个奥秘啊，就在以弗所书里面，通过保罗写下来，这里说是为这个缘故，人要离开父母，与妻子结合，两人成为一体。这个缘故，大家有没有记得是什么缘故啊？什么缘故？这个小莫。为这个缘故，人要离开父母，与妻子联合，二人成为一体。这是保罗在讲，创世纪里面，上帝创造亚当夏娃的时候，他说，就是24节这儿，对，他就是引用他，就是因为女人和男人本是一体的。好的，哦，这个是保罗讲的这段话，就是直接从创世纪那个第二章那22节到25节那边就是引用过来的，因为像保罗什么对旧约都非常非常熟，是吧？那些以色列人对旧约很熟。然后呢，他是说这是极大的奥秘，是指着基督和教会说的。所以说这个缘故就是指为了在这个婚姻中间显示这个福音的奥秘就是基督和教会这样一个关系，这样奥秘。所以我们的神就设定了这样一个婚姻所以这个是指着这个。这个缘故就是指这个奥秘是指的教会和基督这样的关系。所以我们上次也开始讲这个婚姻就现实中这么难，有很多很多残酷的现实。那我们怎么样有力量去维持这样的婚姻所以那这个我们上次就开始先是读了这一段是。保罗就在以弗所书在18节5章18到18节再开始讲了几句，就马上就点明了他的力量源泉。好，江姐妹，你能不能读一下这几句？以弗所书5章18到28节，数字不用读。仍要被圣灵充满，当用词章、颂词、灵歌彼此对说，口唱心和地赞美主。凡事要奉我们主耶稣基督的名，常常感谢父神，又当存敬畏基督的心，彼此顺服。谢谢。所以他在这个很有名的就是我们大家就很熟的这个以弗所书，这里好像讲婚姻的这一段跑上来是讲了这几句，这几句句就是后面要讲的，就是这一段我们大家都很熟的妻子要怎么怎么样，丈夫要怎么怎么样，这。点的就好像是一个要求这个这样的一个指令一样的，
啊，它是有前提的，是前提什么？如果没有这个前提，我们能做得到以下的吗？能做得到吗？大家可以用做一个手势啊，摇头或者点头啊，哦，摇头啊，做不到。所以这下面我们平时都讲，哎，你要顺服丈夫，做丈夫的要爱妻子，我们就咔咔咔的要求，啊，太太你要怎么这样做，丈夫要怎么这样做，咱们有的时候就打来打去哦，用圣经的词来要求对方。哎，圣经这样说的，你要怎么这样爱我？然后说圣经是这样说的，你要顺服我。然后就没完没了的纠缠在里面。我们有没有想过，我们为什么会多年来就一直在打那个纠缠这个战？有没有什么效果？如果没有效果的话，我没想象它是为什么。所以，然后呢，后面还有几段，就是我们今天后面要讲的，就是所有的我们经历这么多的挑战，这么多的考验，这么多的努力，那目的是什么？哦，就婚姻的使命到底是什么？啊，这个待会儿我们会讲，就在后面。所以呢，我们先要来讲一下这个力量源泉。因为我们现在每天在过这个日子，是吧？如果我们真的是疲惫的，觉得是这个没有力气过下去了，我们就要审视一下为什么呀？为什么没有力气过下去？难道上帝知道我们会这样情况，没有事先给我们做一些教导吗？预备吗？是真的是这样吗？所以这个呢，我们很多的这个心这个真实状况，大家有没有看到？就刚才说要顺服啊，会怎么样？这也是巴纳顺子的漫画，说吟诗作对，古代女子会吟诗，现代女子会怎么样？会作对。所以这个就是，我们有的时候就是好像难以化解的一个困局哈。所以我们是不是还有一个，还有一个，这样一个困扰？就为什么在座的我看，我不知道有弟兄上来没有啊？就是这姐妹啊，我知道你们也是在婚姻里面的，大家看到这一段话，我先。这个倒过去，这一段话就是，神做的这样的要求，大家有没有什么困惑？有没有觉得有点意难平啊？为什么要先对我们提出这样的要求啊？然后再对弟兄提这个要求，有没有觉得好像不公平嘛？他应该先爱我嘛，我再顺服他，为什么还要把我们那个顺服要放在前面？有没有想过？无艳姐妹，你有没有想过？有没有感觉到这个有点意难平？我就觉得，就是我就分享一下，就是我们之前就是，总会觉得，为什么我们就是因为一直讲女性独立嘛，在中国，然后当时我们每次我们都会意难平，为什么？我们说以前的这种女的妇女都是靠丈夫来养的，所以她是家里面的头，所有的事情都是她们来做，然后我们在家里面就是靠她们生活啊，什么都靠她们。然后现在我们的女的又出去工作了，然后我们挣的钱又比他们多，我们还得养孩子，然后一样事情不比他们少，说不定真是比他们还多几倍。为什么他们还是我们的头？然后就特别就不服气嘛。我们每次三八妇女节的时候，我们就会声讨。心怀不平啊，啊，对对对，所以但这个是我们为。也觉得很奇怪。其实我第一次看到这一段话语的时候，我也是很困扰。我怎么会看到这个话语呢？就是其实那时候我信主很短的时间，那因为是的传道人的太太嘛，他们有一个那时候教会是在罗省嘛，就是 Glendale 一个教会，他们就安排我带一个这个周五的一个小组讨论什么的，让我就带有一本书，就是婚姻什么的，很薄嘛。然后就是它主要的经文，这本书主要就围绕着这个以弗所书这一段哈，第5章。然后
我当一开始看到这个，我以前都不太了解，我就觉得这个圣经是不是写到了，是不是印到了，是吧？我就跟我的认知太相反了，因为根据我这个自己个人的经历，好像就是男生都是要对女生特别好嘛，是吧？就是而且是我这个挺糟糕的，我这个有些恶习吧，就从小的就是，甚至是觉得男生要顺着女生的那种，是吧？就好像觉得，就是好像自己或者女生是弱小，或者你都要让一下女生，就你得顺着我，而不是我顺着你啊，这不是搞到了嘛？但是我当初因为没办法呀，你要带查经啊，要带这本书啊，是一个小的专题讨论。然后我就看了好多遍，我还是看不明。后来但是我觉得那时候大概圣灵感动我，就是可能我们永远就不能明白，但是我就要凭着信心接受，我就认了，就认了。当初没办法要带嘛，结果后来我就是带着这种心情跟大家去探讨，结果效果还不错，因为很多人跟我有相似的这样体会，所以就是我的当初的这个理解哈，就是说我要就是。顺服这个神的教导，但是具体做起来呀，有漫长的路要走啊。但是那是好多好多的20多年前的事情啊，走了很漫长的路，就这个恶习难改呀，是吧？所以呢，我就告诉你们一下我是什么经历啊，所以你们的经历我应该都能，就是很多的理解。好，那刚刚就说了，以前各种各样的就是会作对嘛，是吧？作对还挺擅长的，是吧？吟诗作对，吟诗作画。好，那我后来想的是什么？我觉得上帝把这个顺服放在这个爱妻子，然后是还要为他舍命的。我觉得上帝是先易后难，我不觉得大家怎么想？到底你们想想，到底哪个容易，哪个难了？因为我现在觉得顺服比较容易，要去爱他，还要为他舍命，爱到那个程度要为他舍命啊。大家觉得哪个难？啊，应该是顺服容易，因为我们一开始觉得顺服不容易，就像飞燕说的，因为觉得我们都观念上没改变嘛，觉得我们都一样付出，为什么顺服你？但是真正去思考以后，才知道其实要顺服，就是少说一句话，心里面谦卑一点点，那比爱到为对方舍己来说要轻松多了。就是我后来的一些体会，就是说，顺服，待会我会讲到一些细节方面的，是不是？那他让我去，去为非作歹，我也顺服呢？这也不是，是吧？去做一些的偷东西啊，或者谁，那就不能顺服。所以这个是另外一个细节，待会可以探讨一下。然后就是这里呢，就是如果是没有这种原则上的、道德上的问题，那我。他做主就是他要负责的嘛，是吧？为什么说现在年轻人很多都不愿意，就做什么 manager？我因为读这个新闻里面啊，天呐，现在年轻人都不太愿意找，哎呀，我要上，就什么升级啊，要做这个经理什么。现在年轻人越来越觉得那个挺累的，要负很大的责任。所以其实这里你要说，如果真的他做头，就是他提出了一个什么建议，就是他要负责的。那我就是在旁边，敲敲边鼓，做做助手，那是不是比要做头承担责任要轻松一点啊？这是我现在的体会哈，大家可以想一想。好，然后呢，就是我觉得这个次序这样放呢，是因为是为了就是能够一个循序渐进这样过程。我觉得其实是神为我们着想，他知道我们的软弱，这是我的体会啊，大家可以自己去想一想。好，然后呢？刚刚不是说这个力量源泉是来源于圣灵嘛，是吧？我这里斗胆也分享一点关于这个圣灵啊，因为这个就是很深奥的神学问题，我这里也就是分享一些圣经的经文，它怎么描述这个圣灵的。好，那个吴燕姐妹，你能不能念一下？
这一句。好的，我耶稣要求父，父就另外赐给你们一位保惠师，叫他们永远与你同在，就是真理的圣灵，乃世人不能接受的，因为不见他，也不认识他，你们却认识他，因他常与你们同在，也要在你们里面。但保惠师就是我父因我的名要差来的圣灵，他要将一切的事指教你们，并且叫你们想起我对你们所说的一切话。圣经都是神所默，读吧。圣经都是神所默示的，于教训、督责、使人归正、教导人学义都是有益的，叫属神的人得以完全，预备行各样的善事。哦，谢谢啊。所以这个圣灵是什么呢？这个是在耶稣在上十字架升天之前，就这个前一天哈，跟他的门徒说的。他就说他就是。受死以后啊，再升天，然后呢，就会到时间，就是会差遣一位叫保惠师下来，就是这个圣灵。这个圣灵呢是叫 helper，就是会帮助你的。保惠师就来保守我们，来帮助我们的。然后他会跟你同在，但是这个大家都还不了解嘛，因为耶稣在世的时候，那个圣灵还没有降下来哦，所以大家都不了解。但是呢，到时候会下来的，你们就会慢慢的认识他，然后他会圣灵会把所有的事情指教你们，啊，并且会提醒你们，想起啊我对你们说的一切话。所以如果是没有这个圣灵下来，耶稣也升天了，谁来陪伴我们是吧？就是我们这个信徒哈，但是神啊，这个差遣他这个三位一体中间的一位。就会降下来，然后就会陪伴我们，来帮助我们。然后呢，就是将一切事情指教，我们以什么形式来指教呢？啊，有的时候圣灵可能会直接跟我们，说话。我们祷告的时候，我们知道好像，哎，有一个话肯定是这个不是我自己说的。比如说我以前就是，如果跟丈夫有争执，肯定是哎呀，心里这个咬牙切齿的哈。那后来就在祷告吧，哎，结果如果就有个声音说，哎，你要饶恕他，你要爱他，你要看看自己有没有什么问题。我也想，哎，这是我的话吗？这肯定不是我想出来，因为我是咬牙切齿的哈。所以这种时候就是啊，圣灵亲自跟我们说话，而且他说的话都是跟圣经相符的，哦，这是一个方式。还有一个就是。通过圣经，啊，就是圣经里面的话都是神的，旧约里就先知，然后新约就是他的这个使徒，啊，这个保罗也是一位使徒，是特殊的使徒啊，这个写下这个圣经的这个话语啊，让我们是在圣灵的默示下写下来的，所以这个圣经的话语也都是圣灵啊通过。先知或者使徒的这个笔墨来跟我们说话，大家这方面有疑问吗？哦，所以这个都是复习一下，我觉得你们很多可能都很熟悉。所以这个，来看一下这个圣灵到底能做什么呢？江姐妹，你能不能再读一下？打开麦。嗯，好了。以弗所书1:17-19，求我们主耶稣基督的神，荣耀的父，将那赐人智慧和启示的灵赏给我们，使你们真知道他，并且照明你们心中的眼睛，使你们知道他的恩召有何等指望，他在圣徒中得的基业有何等丰盛的荣耀。并知道他向我们这信的人显现的能力是何等浩大。谢谢哈，所以我们看到这个圣灵跟能力的关系，这里他就会啊给我们智慧和启示哦，然后呢，照明我们的眼睛。有的时候我们眼睛说好像被什么沙呀或者油甚至蒙住了，看不见事情的真相。然后呢，就是
眼睛打开以后，我们就看到，哎，这是有指望的。很多时候我们觉得，哎呀，这是没救了，这个婚姻，觉得就绝望了啊。这个就像我辅导中间碰到很多这样情况哈，然后通过圣灵就能够跟我们显示，然后赐给我们这个特别大的能力是浩大的能力啊，所以这个就是能够告诉我们，这个只要我们不让圣灵这样闲置在那，他是跟我们是吧？同在的。但是很多时候我们让他这个被好像把他挤到角落里去，甚至压制这个圣灵圣灵要跟我们说话，我们就拒绝不听，是不是？很多时候我们说，哎，我是已经信主了，为什么没有能力？我们可以想想为什么？所以。圣灵是有这个能力，但是我们要让它在我们心中工作起来。所以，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婚姻的力量源泉就是要被圣灵充满，然后我们的表现就是会有这些就能够这个彼此对说呀，能够这个夫妻之间能够口唱心和的来赞美，然后会凡事。奉耶稣的名来感谢父神，同时能够存着一个，是因为存着敬畏耶稣的心，彼此顺服。所以这个叫什么？就是后面让我们干这要顺服啊，要这个舍命的去爱，是什么？这叫做前提。所以就没有这些我们做得下，做得到以下的这些点吗？所以这点我们要强调，因为我们可能以前也听过一些讲座呀，或者有些道，因为我自己就听过，很多时候就忽略了这一点，跑下来就说，哎，这下面是圣经这样说，你要怎么样，太太要怎么样做，先生要怎么做。直到我去了神学院，我们的教授反复强调这个，然后甚至说过一些话。哦，那个是我们一个这个心理学的一个，他是系主任吧，他讲过，还有而且我们学校校长，教我们圣经的释经学也讲过，就是说如果不强调这个前提，就叫一方你要顺服，或者一方说你要怎么样怎么样，要舍命的爱我，这种都是这个居心不存呐。我的居心不纯净，或者居心不良，就是这样。那我觉得用现代的一些就网络语言吧，说的难听一点这不是我就引用有的网络语言，可能有的就说，就是如果说是没有好好理解这个声音，就是比较愚蠢吧。如果是真的是有意忽略掉这个前提圣经，就是比较不咋地就是不好嘛，所以我不想直接用那个话所以就这里就是让我们看到这个是这个前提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所以以后任何人用这个这一段这个下面就是下面要怎么样直接来对来跟我们来对峙，我们可以探讨要先看这个前面这个前提，所以就是。在这个前提下，我们才能做到这下面几点。大家这方面有疑问吗？大家有没有觉得这个很重要？对，这个是最重要的点。因为就是我们的以前教授，他都是根据那个希腊文来分析的。因为这后来因为我也去旁听了一下希腊文就是。看希腊文原文，这个关系是非常清楚的，就是说这个下面5章22到5章25这几句，完全是前面前提下的这个表象，一个后果。所以这个关系就看了原文就非常重要。所以虽然我不是这个读这个教牧学的，或者圣经学的，但我知道理解这个原理非常重要。而且我发现。很多东西有疑问，很多有争执的，我知道基督教里面有很多有争执的一些话题，
真的是要回到原文，就很多时候就一目了然，迎刃而解，所以这个非常重要的。所以我们这里就看，这里就像说这些就是前提，所以后面22到28节里面谈论的所有有关婚姻的一切，都是假设哪几点？大家再看一下，第一就是双方都彼此都啊。被上帝的灵充满，然后双方都已经解决了人生的大问题。什么大问题？大家有想想你的人生大问题是什么？是传宗接代吗？是可以跟这个家族交代吗？哎呀，我结婚啦，或者跟这个闺蜜啊什么的。哥们啊，怎么想？哎呀，我有老公了，我有老婆了，还是什么？我觉得在这儿，如果要谈这个前提的话，我觉得人生大问题应该是讲的我们的那个生命得救的问题。这个非常好啊，好，其实就是要看到我们，就是看到我们人本身，这是跟上帝的创造有关。我们如果不知道我们是从哪里来的，我们能够信主吗？是吧？如果我们觉得我们的信仰还是这个进化论啊什么的，这个没有这个信仰上的飞跃哈，那个就要来信这个就很难，因为说哎，这跟我的自己肉体上的认知完全相反嘛，什么顺服啊，什么要舍己的爱呀，其实很难做到的，是吧？所以就要首先知道我们是谁创造的，然后谁创造的，他一定给我们。一个人生的指南就是这个圣经，还有通过的圣灵啊，有的时候给我们啊一些启示，还有就是要知道谁创造的，然后我们也同时也平时也知道来感恩来赞美，所以这个也就是知道谁创造的，我们平时的表象就是我们能够口唱心和的去赞美主，然后还要知道我们到底是谁。我们自己是谁，就是知道我们是谁，就是我们的信徒，我们就会哎，我是就会知道哎，我是基督的门徒，他的信徒，我就要存一颗敬畏的心。谁说这个拜了一个这个我是你的门徒，然后又不敬畏，是吧？不尊重这位这个我们的指导，对我们的一些教导呢？那你就是真的门徒吗？你真的信徒吗？那就值得怀疑啊。后面的就是双方已经什么，确定了自己的价值和目的，就是我人生我怎么样做是真正有价值的，我人生的目标是什么？是我刚刚提过的那几种嘛？我自己价值就是要，这个高官利禄啊，就是这个这些东西啊，就是。要所谓的成功啊，然后我的目的就是要光宗耀祖啊，是这样我的目的呢，还是什么样？所以，如果我们是那样的目的，我们可能在这个婚姻中啊彼此顺服吗？想到后来，呀，我们家怎么样，他们家怎么样，就是很容易搞到那些事情里面去啊。那怎么样才能会这个口唱心和的来赞美呢？就是那些都做不到会，所以就是只有在这个前提下，我们就才会是吧？彼此顺服，已经确定了自己的价值和目的，我们就是要来服侍主，来敬拜主，来建立以主为这样的伟大的这样的一个家庭。所以这个大家想。这些前提是不是很重要？对我们的婚姻，但是事实上经常会怎么样呢？就是很多时候我们进入婚姻，是我们有两个有需要的人，哦，希望在彼此的怀抱中寻找意义。这种就是说彼此其实都不太真的清楚自己的人生的价值和目的，两个就像空的，或者是里面充满了就是。不合意的东西，很多很多自私自利的东西，
就是你在想两个如果真的空的，也对人生的目标和价值很迷茫的人在一起，不是不是像两个真空啊，吸在一起？你里面有一个真空，心里是有真空，两个真空吸在一起会怎么样？会彼此充满吗？哦，它就会形成一个更大、更强的真空。后来我们为什么会彼此埋怨啊？哎呀，你没有满足我这个需要啊，你没有满足我的需要，所以就这样子了。What do you expect？你还能期待其他吗？所以这个有些我是希望通过这样探讨，我们能够慢慢的看清我们走过来的路，啊，有一些思考和反省啊。所以我们再看一些现，来看一些现实的情况。人说：“哎，我现在已经信主了，哦，我以上帝为乐。哪个在座能告诉我，你能够时时刻刻的以上帝为大为乐？哪一位可以举手啊？做得到吗？都做不到哈。我们知道我们人的有限，所以我们需要主，是吧？”然后我们有的说，哎，我有了圣灵，是不是圣灵就是及时要告诉我怎么做，马上就充满我，就好像是自动的，而且很久不变的，是这样吗？如果是这样，为什么我们这么多年来有这么多挣扎呢？觉得我们自己就可以所谓的躺平啊，就是这种能力啊，就自然就进了我们的心啊，是这样吗？我们也不需要真正的做出一些，回应，啊，就躺平，哎，就是应该有的时候就随便这个，祈祷一下，哎，上帝给我这个，给我这个，上帝，请你马上医治我的婚姻，啊，让我的这个裂痕修复，怎么样的，然后没有发生，然后就抱怨啊，哎呀，主啊，你是真的吗？啊，我再到后来就啊。没啥用啊，不灵，我不信你了。这是不是也是一些人的这个灵性生活的写照呢？所以我们就是会常常软弱吧，真实的情况。然后我们的这个灵命啊，这个线上困，这个陷入这个困境。其实是怎么回事呢？那我们就需要知道我们这个灵命的加油站在哪里。哦，我想问问灵命的加油站在哪里？那个吴燕，你觉得灵命的加油站在哪里？哎呦，灵命的加油站，我觉得还是靠着圣经，靠着敬拜，靠着祷告，在老就公是那边要来。吗？在配偶那边吗？在我们自己，哦，OK，有没在有我期们自己，待过是老公能够给我加油呢？我以前期待过，现在我已经不期待了。现在哎，我觉得我还是得靠神，靠哦，人都是短暂的，只能靠神，神是长靠久的。人是短暂的，不是对，很能够恒定的，是吧？对对。OK，是配偶们刚刚说了，不是配偶，不是配偶。然后，如果我们期待配偶会怎么样？我们就是期待配偶以上帝才能做到的方式来给我们加油，因为我们这个空洞。是很多是我们的这个有的是原罪啊，或者有很就是各种各样原因造成的。我们的配偶有能力都来以他的也是有限能力来满足我们吗？如果我们这样期待，其实我想啊，我自己也有这个经验哦，都会一开始会期待，哎，你。或者哎，你应该灵敏比我强啊，或者你怎么样来这个给自己鼓气加油的？如果没有这个实现，然后又会抱怨了。哦，所以我们就是看看我们的出发点到底对不对。但是这个配偶我们真的能做，当然是非常棒的。我们能够给配偶做都是非常棒的。但是如果我们就一开始我们就押宝押在配偶身上会怎么样？我最近辅导人家婚姻，我在用这个词啊，我就发现就是有些人的婚姻
不幸福，很多事就把自己的幸福押宝在自己的配偶身上，啥东西就后来不顺了，怎么的，就是各种埋怨。所以这个有一个就是Timothy Keller 他有个叫这个 Marriage Economics 就是爱情经济学啊，就是这个就是怎么样才是一个匹配的东西哈，就是讲经济嘛，是吧？你怎么样条件满足什么样的期望，然后就说只有学会靠圣灵的力量，才能面对婚姻的挑战。这个挑战就是以弗所书的5章22到28，因为对谁都是个挑战。所以这个经济学的，咱们不要就是，这个等号两边是不等的，等号这边是我要做到这个，按照圣经，然后这边我们是放的配偶或者啥啥，而不是放的圣灵。这个经济学的。这个等号成立吗？这样一个公式就不成立，是吧？只有你在这边是放的圣灵，然后这边再是上帝要求我们做的这些，才能够啊，可能实现。大家觉得这一点有没有？要给你们一点点时间啊，要消化一下，因为这个非常难讲。这个。把它理顺好，我们自己的这个需要一个过程。对，我觉得这个蛮形象的，就是如果我们没有回到那个原点，就是我们知道是上帝创造我们的那个本意，我们没有接受耶稣基督，没有被圣灵充满，那期待对方能够用我们期待的那个方式来回应我们就很难。那同样的，如果对方也是不认识上帝，没有圣灵的更新改变，就是他放在另外一边。那肯定也是不平衡。我就觉得很，蛮形象的这个比喻，就是找到问题的原点，就是问题在哪里，找到原点，然后从那儿去出发，我觉得处理起来应该会容易一些。好的，真的是，很好的反馈哈。还有谁这方面要反馈吗？没有我就往下看哈，就是具体我们来看这个。对，过程会怎么样？一旦我们意识到这一点，就是一开始就是要以圣灵赋予的彼此顺服，就是这也是那个5章21节也是一个是吧？那个圣灵引导下的一个总的一个图像。所以因为很多人就说，哎呀，圣经后面是说你要这个顺服我，但是前提是圣灵。充满的情况下，你是会彼此顺服的，所以我们再到后面去纠结是，就是后来就是没有什么意义。彼此顺服就是有的时候，这个比如说老公他出于爱太太，他会考虑太太意见，或就是刻意的考虑太太意见，他就哎太太有这个建议，他就说哦好的。是吧？而不是说，哎呀，我是另外一个建议，你这个跟我不一样，你要听我的，而是就是，哎，太太喜欢这个嘛，哎，我这样的，采纳他的意见，是不是能够让他很开心呢？就出于对太太的爱，他会采纳太太的意见，这个不就显得就是好像是一种顺服啊？其实你就说，其实，这种情况其实，是他自己一个，我觉得是一个 intentional，他刻意的一个选择。哦，他也可以坚持哦，不要这样子，就照我的做。如果太太已经足够有这个能力，他可以说 OK 啊，那就照你的做吧，这都可以的。但是也不排除有的时候就互相，就是很多时候可以会互相顺服的。那要看我们这个提出的这个诉求怎么样方式哈。那比如说我们家最近就是在做油漆啊，家里没知道。那我就以前很早以前就跟我老公提议了啊，他是有的时候就是觉得哎呀这个
可能不用啊，怎么的？但是我也是，就是有理有据的来慢慢的吹吹风嘛。他后来觉得，哎，这样的也是，好处，更多吧，是吧？虽然当然有费用了，但是你这个费用是值得的，是有价值的，是就可以说就是我们所谓的保值啊，或者是会超值的。所以他会采纳你的意见，然后就很高兴的采纳你意见。像我就回一个说，啊，谢谢支持，是吧？给他弄一个星星啊、笑脸什么的，所以这个就很好嘛。虽然一开始意见是不同的，所以这个就是我觉得这沟通的方式方法也很重要。那我们下一节课以后开始会开始说哈。好，然后这个彼此顺服什么样的呢？就是丢弃骄傲的自我中心，这是一个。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就因为这个其实是造成很多很多的问题，是造成问题的根源，就是很多叫就是这个 self-centeredness，就是自我中心，就是那人都是自私了啦，人都是自我中心的，但是如果我真的是完全自我中心，我当初为什么要选择一个这样的一个两人的关系呢？你明明知道自己做不到。在两人关系中，合作呀，来妥协，因为自己是完全的一个自我中心的人，为什么进入这个，把别人有的时候搞不好把人家拖下水呀？所以这个就是，如果既然进入了这样关系，就要我们丢弃一个骄傲的自我中心，这种东西都有，但是不是我要盛气凌人啊？你就在怎么样，这个就是骄傲的自我中心。好，这个具体怎么做，我们以后还会探讨啊。然后呢，就是这个爱是怎么去爱，是谦卑的爱，就是人到底谦不谦卑，是不是靠嘴巴说的吗？哎，我很谦卑，是这样吗？人再傻也能看出对方是不是真的谦卑啊，我这是我的体会啊。还有，人再傻。也能看出对方是不是真的爱自己，这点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体会？这是不是装得出来的？我很小的时候，我就通过一个例子，是我妈跟我们说一个邻居的例子，我就很有体会。因为我们的，其实不是我们同一条楼隔着贴着隔壁的一个门洞，他有一个孩子是痴呆的，痴呆的呢，原来就是这父母一直养他，都挺好的。这孩子还挺健康，除了这个有一些智障嘛，但后来这个到了一定年龄，父母不知道是什么原因，就觉得有点吃不消了，就把他去送到了一个不知道是孤儿院还是过继给别人了。然后这个孩子啊，说是很快就死了。所以我当初就印象很深。就是这个到了一个新家庭，如果新家庭如果能跟原来的家庭一样的爱他，或者他自己可能是觉得原来家庭 abandoned 的，就是遗弃了他，他可能觉得不被爱了，所以不管怎么样，他心中后来就失去了这个安全感和爱，他很多人就是说生命力就消耗掉了，这孩子后来就死掉了，所以这个我这里就讲这个真的是爱一个人，别人都不傻，别人都是看得出来，就是。装不出来的，或者能够装一时，能装一世吗？能装很久吗？这个我们都可以想一想。在这种前提下，然后我们再往下讲，是吧？转向妻子和丈夫的责任，就是22节到28节里面讲到的。大家这方面有什么疑问吗？所以就是凭着前面讲的哈的力量和这个前提，我们就可以在婚姻中开始彼此服侍了。具体就是就跟你说了哈，就是这里就是为什么我把这段经文放出来呢？在大家很熟的叫爱的真谛是吧？很多时候这里说要爱妻子，要舍己，顺服也是爱的表现嘛，是吧？这个到底是这样很抽象的一个爱，还是具体怎么样？我觉得当今社会，或者我们看的电影啊，这个读的小说啊，很多时候就是把这个
就是没有很清楚的描写出来。我们就像我的小的时候也会中毒啊，好像就是一种感觉，觉得哎，然后当然有很多描写怎么做，但是那种做，到底真正的内容是什么都不太清楚的。哦，但是我就是非常喜欢那个保罗的这一段啊，他就把这个爱的真谛内容讲得很清楚。哦，虽然我有的辅导婚姻有的不是基督徒啊，但是我都会提到这个经文。所以，这个说，哎，你就说爱到底啥爱呀？他们也不清楚，是吧？只是说，哎，爱就是很久忍耐，也不是说一点点忍耐，咱们忍一时啊，要忍很久是不是很难？所以就要很久忍耐，然后还要恩慈，不嫉妒，不自夸，不张狂，不做害羞的事，不求自己的益处。我们自私的人一般都求自己的益处啊，但是如果是在婚姻这里面，能够哎多多为对方着想，一般这个如果为对方着想这个事情好的话，其实对自己也有好的回馈的，就间接的对自己有益处啊。但是我出发点如果是哎这个事情啊对这个家有好处，这反过来自己肯定受益啊。然后是碰到有情绪的时候就不轻易发怒。哎，有的是不轻易，就是有的时候发怒，那我们就像以前讲过的，就是，有怒气是 OK，问题是我们如何表达，是吧？这次还会讲啊，这个好像就是总是需要不断的复习一样。然后呢，不计算人的恶，这个就是讲到饶恕了哈，那在下一课会讲到，不喜欢不义，只喜欢真理，然后是凡事包容。凡事相信，凡事盼望，凡事忍耐，这是一个总体的态度。然后呢，如果我们这样能做到，所谓的爱就可以永不止息。然后保罗在13章13节又说了，就是有我们知道希望爱嘛，这个信心、盼望和这个爱，这中间这都很重要，是吧？哪个最重要呢？保罗这里说是爱。因为我觉得，这个如果这个爱被摧毁了，或者我们彻底心中的没有爱，这个其他的有信有望这段时都会让我们就是很无力的，所以这个保罗这里讲爱是最大的，有它的道理。所以，again，我说这里也是先。这个次序啊，大家如果去想一下，我觉得是先易后难啊，循序渐进啊。所以刚刚我已经问了大家哈，自己的对这个理解、困惑和挣扎。然后呢，刚刚讲到圣灵的这个充满与浓度，这个重要哈。我不知道哪位可以分享一下，哎，你有一个经历，就是哎，那个经历是因为当初是圣灵的同在。心里，充满让你有个结果。还有一个就是，哎呀，那个时候就拒绝了圣灵的工作，然后又有另外一个后果。我不知道有没有谁可以做一下这样的分享，有个好像比较明显的比较，哪位有吗？小莫有没有应该都有吧？OK，那你讲一下。我觉得圣灵的同在吧，就是当有时候夫妻之间有一些张力的时候，很容易自己这无论哪方都很容易先服软嘛。那如果有圣灵的同在的时候，你就会看见这种争吵无益，那你就会先平息这个战火，自己先安静下来。我觉得这是圣灵的能力，因为天然人。不会服输的，肯定会争个赢嘛。那但是在大家都在气头上，都争得很耳红面红耳赤的时候，却愿意安静下来，不再争吵，不再继续下去。我觉得这是圣灵的同在和圣灵的能力的表现。相反的经历呢？相反的经历，另拒外绝。一位来吧。那个谁，哪位有相反的经历？有的自告奋勇啊，那我点名你们会觉得，哎，你是不是觉得我尽是相反的经历了？有吗？不好意思讲，没关系啊。
我来讲吧。哦，好，你厉害。这样吗？自就私吗？简短的讲一下，谢谢。啊？讲啊，哦，自告奋勇的。我说相反的，没有被生灵充满吗？自私吗？就是非得他认错吗？他认错了我才舒服吗？我这会儿已经顾及不到圣灵不圣灵了，必须他被圣灵充满，他先认错，然后我才可以哦，舒服。那后果是怎么样呢？后果就是他认错了呗，我舒服了呗，但是我们没有考虑过他的感受，可能是。哦，没考虑他的感受不一定很爽。对，他好像很爽，很爽好像。的话，那就很圣灵充满了，对方圣灵充满了，对吧？那感谢主，好，谢谢。好，就是我们刚刚看到那几段经文啊，就是也是备受争议啊。我们再来看一看，就是我们看到夫妻之间的是不是任务责任是不一样的，一个是要爱要舍命，另外一个什么顺服啊，是不一样的。但是相同之处在哪里？想想看，相同之处在哪？小莫，你想相同之处在哪？首先就是都要被圣灵充满，然后呢，其实也是要比相互去爱，还有相互顺服。所以就其实相同之就是每个伴侣都被要求，是上帝要求为对方做出一点让步和牺牲。所以，雷迪亚，你老公最近有做到了吗？是吧？做出让步和牺牲，哦，所以就是然后其实他这个哎，就是个爱的表现嘛，就是他都是其实是为对方。而我听起来挺高大上的哈，就是他以那个为优先的 priority，就是这件事情我就以你为主啊。但是这个呢，同时我们也知道是最困难啊，但也是最重要、最特别的资质，要以对方。这个为主啊，这段时间有的时候好像自己做出牺牲的感觉，那就，这个是吧，特别有挑战。就我也有的时候会分享，就是说，如果一个人没有这种要为这个婚姻、为这个对方做出牺牲的这种，或者说心态啊、精神也好，真的不要进入婚姻，可能搞得好吗？真的婚姻里面一定是彼此要牺牲，所谓的牺牲啦，就是自己的有的时候的立场啊，是或者是利益啊，或者自己的这个把自己的想法放一放啊。如果没有这种心态，就进去什么都要以所以老娘为主，就是那这你进入婚姻那是早死吧？就是我不知道，这讲的比较重了。那真的是找死，那就会很有这个啊这个很糟糕的结果，就会惨烈的结果。所以为什么说那个前提我们要看清楚了，是吧？前提我做得到做不到那些，或者我原来没做到，现在我能不能重新啊来考虑这些前提啊，获得力量，真正的力量，然后去操练。啊，让我在婚姻中能够慢慢的哈，游刃有余。然后呢，真正理解福音重生的基督徒，因为我们讲这个婚姻的奥秘，其实就是为了彰显这个福音。因为福音很难理解啊，是吧？就像上帝的爱、天父的爱，我们很难理解，他就差遣他的独生子，是吧？这个道成肉身来。向我们显现，来拯救我们，通过他的死，所以这个婚姻，哎，结果被神设定为来彰显啊这样一个教会和基督的关系。因为教会和基督关系也是好难理解啊，结果上帝就设定用婚姻来显现。哎呀，你说能咋办呢？是吧？那是上帝设定的。
这点大家要想一想哈。我们一旦就理解了这些，我们在与人交往的方式，或者与配偶交往的方式方面，是不会有发生根本性的改变。然后会不会存心谦卑，看别人比自己强？这里也不是说每方面比自己强哦，像我老公会弹琴、会唱歌，我就不行啊，就是必须承认人家比我强嘛。就是有的地方，哎，他做饭比我做得更好，这味道更好，那我也得承认啊，这个。但是有的地方可能说收拾屋子啊，刷锅洗碗呐、可能是不如我，也不是说其他方面一样样都比这，就是差不多。有些地方人家比自己强的，咱们就要承认。哦，就是有的是想向人家学习都没办法的，那这没办法的，这天分嘛，是吧？我想像 Lydia 唱歌唱那么好的，不可能的，是吧？你就想学习，这个都是，根本是没意义的，是吧？我就是好好的欣赏就完了，哦，好好的鼓掌就完了。所以这个要看别人比自己强，所以这个这段经文也是很宝贵的哈，就是。腓立比书的啊，存心谦卑，个人看别人比自己强，不要单顾自己的事，也要顾别人的事。所以在婚姻里面，是不是也是这样的一个关系呢？是吧？这个是比较这一段虽然不是光光对夫妻来讲的，但是这是比较 general、比较通用的，所以也可以用到夫妻这里。就是，然后就可以用爱心互相服侍啊。这个加拉太书里面也有段经文，就也是他也不是讲专门讲婚姻，但是是一样的，弟兄姐妹之间的关系。哦，我们是很自由，但是不要用这个自由来当做放纵情欲的机会，总是要用爱心互相服侍。这个方面大家有没有疑问？这个重头都是重头戏，重中之重啊。好，那可能还是有些疑问啊，就是说是这里讲到很多时候说要顺服啊什么的，大家有没有这样的疑问？他是不是像古代，这个奴仆一样啊，这样来顺从呢？是这样吗？哦，其实很多时候这个圣经里面，我发现很多都是比喻啊。其实顺从就是你说啥，我说哦好的，哦啊，我愿意照这个话去行，就是多考虑别人，就是或者是老板，或者是自己的配偶，就把别人的需要放在自己的需要之前，是这个意思。就是丈夫是头，那他是不是也是我们的弟兄呢？那也是所谓的奴仆，就是也会应该服侍我们的呢，因为他是弟兄，他要遵守这个加拉太书的5章13节，刚刚念的是吧？所以他是也是这样的，虽然他是头，他同时也有很多的其他的行为上的这个责任和对他的要求，这有道理吗？然后这个"顺服"这个词啊，是源于这个军队啊，希腊文里面就是士兵服从军官，是一个排序问题。大家可以想象，如果没有一个 order，没有一个次序，在军队里每个人都要，哎呀，我来喊口令，另外也要喊口令，这样能打仗吗？他肯定是有 order，所以叫chain of command。那我们在公司里的时候也是要搞清楚的，我不能越位是吧？一越位，美国人马上告诉你，哎，你这个违反了 chain of command，你应该向我 report 报告，然后我再往上 report，你不要越级，哦，你甚至你不要自己来开头要做啥事，所以这个 chain of command 这个就是一个职位的一个顺序，这不是说。人格上有什么缺？人格里面我们都是平等的。我经常就做亲子辅导的时候，我会讲，甚至我们跟我们的婴儿都是人格上平等的，但是这个职责不一样啊。现在他人家就是吃喝拉撒睡嘛，
咱们现在的职责要哎呀，服侍他，要喂养他，是吧？保护他的安全。那我好像很大人，我决定很多事情，就是然后大一点也是有一个 order 的。孩子没出家门之前，没有成人之前，他也要遵守父母的家里一些规矩啊什么，是吧？如果不遵守，我们就要探讨为什么。好，所以就是这是主。目标就是要成为整体的一部分，我们很多时候要放弃单方面做决定的权利，这也是前面说的一点牺牲呢，咱们做得到吗？还是不行？我就是要做头，有的人天生就是那种做 natural leader，是吧？就是这很天然的一个领导者，他有这个天分，但有的时候你除非自己开店嘛，是吧？你就做老板了。那有的时候你不是有的很多人不是一下子就做老板，开始他也从一些基层开始做的，学习很多，观察很多，慢慢的了解一些情况，学习一些技能，等到自己都装备完了，他可以出来开店。但在他在一个有这个自己还没有做老板之前，他就要遵守这个架构，做不了，人家可能说，哎，这个小庙养不了什么。大爷还是什么的，反正就这意思。养不了这尊大佛，不是大佛，就这个意思啊。那您就请便吧，是吧？所以就这个情况。然后呢，这个力量，顺服的力量，不是自然的，不是本能的。刚刚说的，我们本能都像，因为自我中心嘛，都像自己做主啊，说了算的。然后这个是婚姻的基础，如果没有这种彼此顺服的，那一旦意见不一致，就干仗，因为很多时候是意见可以是一致的，但很多时候为什么就是看到人就是说翻脸就翻脸呢？就不一致，也不知道怎么样去解决这样因为不一致带来的冲突，就是干仗，然后干得还挺凶，然后就是一地鸡毛。所以这个我们以后就要学怎么样，避免怎么样去解决冲突。所以这个妻子和丈夫的服务是为彼此舍己，刚刚就说，哎，丈夫你要舍己，其实呢，刚刚说了，这个前提就是互相顺服，这个是彼此把对方的东西看放在心里，需要这个就是一种舍己行为，有的时候把自己的东西放一边儿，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减少问题中的一些主要问题的挑战，那是什么？那就是刚刚说了，就是自我为中心，不愿意为对方服务或服侍，所以一旦谁有这个想法，哎呀，我结婚了，我就是大爷，或者我就是老娘，别人要伺候的，那进入婚姻会怎么样？开始一天两天可能还好，到后来会怎么样？那就是违反人性嘛，因为婚姻的性质就是要求大家彼此这个舍己的，彼此相爱，彼此顺服的，做不到这点，婚姻能维持吗？所以这个是关键的关键哈，所以如果我们婚姻有什么问题，我们就要审视，哎，是不是这一点上出了什么问题？是不是太自我为中心了，不愿意为对方服务啊，或者服侍啊？好，所以就是这个就是这个经文啊，这里又列了一下，然后这个耶稣有一句这个话，在马可福音有点看上去像悖论啊，就是说因为凡要救自己生命的，必丧掉生命；凡为我和福音丧掉生命的，必救了性命。哦，所以这个福音跟婚姻有关系，是吧？婚姻的一个设定的目的就是彰显这个福音。所以这个也是说，哎，可能好像你舍己了，你以别人好像这件事上为主了，但是我是会给你更多的生命，让你的婚姻更加的兴旺。前面有说了，有的时候说，哎，万一对方说的话根本不符合圣经呢？在这种情况下怎么样？大家说怎么样？真的叫我做，就很明显的是不符合道德、不符合法律的事情。哦，我觉得可以用这段经文，彼得和众使徒回答，那些当初那个阻碍他们那些传福音的人啊，他们说，
他就回答说：“顺从神，不顺从人是应当的。”所以这个也是我们当初教授提到的这个经文哈，就是如果对方真的让我们做一些不合适的事情，我们还顺服吗？那是不是我们可以随便就说：“哎呀，这个不合适。”好，那你要有理有据嘛，是吧？就是如果这个是无关这个道德法律的。我觉得哈，我的建议就是，我们先可以提我们的意见，对方采纳了最好，对方不采纳，我就会，那就照你的说吧。那这样的话，想想是不是会免掉很多的无谓的争执和这个关系的破裂？有没有这里有这个反馈啊？这也是非常重要的。我在这上面放比较多的时间哦，是因为我觉得这是重中之重，因为太多的人婚姻之路走不下去，是因为他就，哎呀，过不下去的日子，是这种，就是没一个无力感，一个绝望感，所以有这方面我就用比较多的时间是希望我们有所改变，就是从认知开始，因为。前面一开始就说过，我们要有个改变，第一步就是要有一个正确的认知，正确的这个反省，自我反省，自我认知。这里有没有什么反馈吗？没有，我们就往下走啊。所以呢，这里有一个，如果双方共度一天，如何相处会快乐？就是快答题哦，三种可能方式，如果可能有更多。一种是满怀喜悦的为对方服务，不是哈，就是各种的这个就是爱的表现吧。我们也讲过前面一课，亲子关系讲过爱的语言嘛，是吧？然后或者就冷漠或怨恨的提出建议，啊，咱们要这样做，怎么样？而不是说，哎，我有这个想法，你觉得好吗？这也是提建议是吧？那不是冷漠或者怨恨的提出建议。然后第三，对方如果跟自己的意见不同的，自私的坚持自己的方式，所以这样的话，这种三种哈，大家觉得选哪一种比较能够有快乐的一天啊？大家可以用手指比一下，是吧？手指比第一啊，用手指比一下吧。有看到，我有的是看不到，你们可能举得太低了，要举得头上嘛，我能看到。小莫举了一啊，那个吴燕举了一，江姐妹呢？有没有举？你可以举一下第一种和第二种、第三种。莉莉亚呢？哦，一啊，江姐妹没举啊，听不见我的话了。啊，一好，好的，所以啊，好像这里有点显而易见哦。那第一种是不是也很难呢？我们知道什么是最好的。但是很多时候就有无力感，所以为什么我就花比较多的时间在这一部分上？哈，如何获得这个力量的源泉？好，所以呢，大家都知道的很难呐、啊。哦，所以这个再以那个巴奈顺子的漫画来想这个婚姻多难。他说这个阿珍啊，太太发现老公的皮夹里面放着自己的照片，然后一下就很激动。哎呀，老公啊，你把我的照片放在皮夹子里哦。老公说：“哎呀，每当我工作上遇到困难，总是看着你的照片，让我度过不少难关。”太太说：“哎呦，我好感动啊。”老公说：“是啊，看着你的照片，我心里就想，这样的苦我都撑过去了，天底下还有什么我不行的？”这就是个是吧？这个婚姻里面，这个各种艰难的写照啊。所以我们，下面，今天我就是看下面两部分准备好了，咱们下次讲了哈。这里呢，就是要斗胆来，分享一下如何被圣灵充满啊。人家说，哎呀，你算老几啊？你分享这么大一个神学问题啊？因为这是很重要的一个问题。就希望怎么样，我们能够这个婚姻啊，有的人啊，就是进入婚姻有各种需求嘛，让我们哎呀心里很空虚啊，希望婚姻能够填补我心中
上帝把般大小的那个空白，精神空白，然后呢，但是我们要想想哈，我们有没有能力去帮助我的配偶？但很多时候，我们最后总是会抱怨自己的配偶不够爱自己，不够尊重我，不够支持我。所以这个刚刚又说了，前提就是要圣灵在我生活中占据适当和就是很重要最重要的位置哈。那就是说，哎，怎么样被圣灵充满？那我们是刚刚说了，哎呀，这个圣灵怎么重要？被圣灵充满怎么重要？那怎么被充满？其实这方面的著书很多很多哈。那我当然就不敢自己擅自这个分享。那我也是参考这个Timothy Keller 哈，他也没直接阐述，挺有意思。然后他就举了一个例子，他说他的一个会众，跟他指出来说，哎，这个他是博士嘛，就 Dr. Keller，他说我发现你讲到的时候啊，你如果背得出圣经，你就会用圣经；如果不行，你就会打断的背 C.S. Lewis 的书里的 quote，你就会引用他，你都能背出来。他说：“哎，的确是这样哦。”他就想想为什么这样。那我们称Timothy Keller 为这个当代的 C.S. Lewis 啊，这也是有原因，因为他说他读遍了 C.S. Lewis 的书，就没有一本没读过的，而且就熟记于心。所以讲到的时候，他有的时候经文想不起来，他就会引用 C.S. Lewis 的书里面的这个段落，一整段整段的。后来他就发现，他说：“哎呀，只要我们其实对某样东西特别熟啊，就可以运用自如啊。”所以他就是通过这个例子来分享的哦。我也是挺感动的，就我也是借用他的话语啊，来跟大家分享一下。他就是说呢，所以真的我们要怎么样圣灵充满我们啊？就他的情况，他也圣灵充满。那有的时候他就实在那个经文想不起来，就用他能够。这个用 C.S. Lewis 的话，因为他平时深入的研究了哈，他的 C.S. Lewis 所有的著作，所以就同样引申过来，就是我们要被圣灵充满，就是要深入研究耶稣的教导、生活和工作，然后要沉浸在他的承诺、呼召、他的忠告和鼓励中，要沉浸，要熟到那个能沉浸在里面，那。结果会怎么样呢？结果他就怎么样？因为整天的钻研，然后这个，然后沉浸式的这个学习，然后他就主宰了我们的内心生活，甚至抓住了自己想象力，就所有的想象都是跟主有关系的，而不是自己的各种哎呀社会里来的或者自己这个自我的一些东西出来。然后呢，一个非常重要的结果就是。当我们面临挑战的时候，这些神的话语，关于比如婚姻的呼召啊、承诺啊、忠告啊、鼓励啊，就会自动跳出来了，因为你真的是非常受已经浸在里面了，它就自己就出来了，所以我们就可以本能的、无意识的知道耶稣基督对我们面临的事情的耶稣基督心意和想法是什么。比如说，碰到批评的时候，就是意思说我们配偶批评我们的时候，我们是怎么想？所以这一点非常非常关键。我其实，到时候会讲那个Terry Real 那个，他讲那个以爱心在亲密关系中坦然无惧的与对方沟通啊，这个我觉得跟这个也是有关系。所以这个，所以一般我们是怎么做的？一般如果被配偶批评，咱们是怎么做？啊！你批评我，你骂我，我受伤害了，然后我一定要反击回去。谁怕谁呀？是这样吗？还是怎么样？这样有效吗？首先问。咱们都不傻，我们可能都是要寻求一种比较有效的，对关系、对家庭有益的。每次都要破罐子破摔吗？哦。我知道这个很不容易啊，因为我们人就是我最近还买了一个这个辅导的时候用的，那我因为这讲那个
怒气的时候，我有跟他要说的，就是这样。对方一直批评我们，最后怎么样？一直唠唠叨叨，唠唠叨叨，咱们就怎么样？跳出来了，就是我以前给你比喻，就是我们就是其实好像被按就跳的那种，或者被一唠叨，肯定开始忍一忍，再唠叨几句，我们就忍无可忍了。所以，如果我们心中有耶稣的话鼓励，我们受到批评的时候，我们就永远不会被那些话压垮，因为耶稣的爱和对自己的接纳是完全的、深刻的存在自己的心里。耶稣是那么温柔，那么耐心，所以那个人怎么骂我，我就说：“哎，耶稣是爱我的，他怎么骂我是他的事。”我现在要确定我是被爱的，然后呢？它就会使我们怎么样？这些话语就会使我们坚强，使自己振作，成为自己的一部分。同样的，有的时候我们可能也想唠叨别人，是吧？批评别人。那我们批评的时候，怎么批评呢？耶稣也的时候也会批评他的门徒的，是吧？那怎么批评法？那是会怀着温柔和爱心、耐心。因为我自己的心中是被爱充满的，被耶稣的耐心和温柔充满，所以我去批评人家是带着爱心的，就像 Terry Real 说是这个带着爱心的、坦然无惧的跟对方去沟通。因为很多人就属于就是我说的是逃避了嘛，我就不跟他说话了，就叫 stonewalling，就是冷战嘛，啊，我就不理他，哦，叫 passive aggressiveness。就是被动的攻击了，那个其实是一种攻击啊。我们以为我不理他就不是攻击了，因为人家会感到被拒绝嘛。所以这样的话，我们这样做的就是通过他的眼睛来看自己，就耶稣的眼睛，通过耶稣眼睛来看世界。这个耶稣，这个神的灵会成为我们整个思想和言行的铸模。所谓的充满是吧？就是这样，就如此。我知道有些地方啊，有一些宗派，他们是咔咔咔要圣灵充满，要讲方言啊，要怎么样哦，这个也是一种表现吧，但这个话语充满，我觉得是个基础的基础，没有话语的充满，就是这个比较追求外表的这个哈，我不知道那基础到底怎么样啊，我们也不能这个论断别人的基础，咱也不了解他们。是吧？但是就是话语的充满是基础的基础，不知道大家这方面有没有什么回应哦？所以这个，如果我们知道刚刚所有的，我们再来看我们的婚姻现状，已婚的哈，或者还未婚的，我不知道你的想法是不是有所改变哈？所以呢，就今天呢，下面婚姻的使命和婚姻的精髓啊，我们到下次再分享。那刚刚有没有特别要分享的？因为这是重中之重。